上世纪八十年代，苏芮英演唱电影《搭错车》主题曲《酒干倘卖无》，一时间风靡两岸三地，街头巷尾到处都回旋着苏芮摄人心魄的歌声。苏芮近乎呐喊的演唱是华语歌坛未曾有过的一种声音。没想到三十多年后，中国新生代11岁实力小将汤景景将这首歌演绎到了极致。开口的瞬间，音乐导师曹格惊呆的口水流了一地。熟悉的声音，让我想起你多么慈祥的心灵。什么时候你才会回到我身旁，让我再和你一起唱？酒干倘卖无，酒干倘卖无，酒干倘卖无。酒干这么小小的一个身体，却有如此的爆发力，唱得撕心裂肺。最后他还面向台下的父母双膝跪下，这一跪更是震撼人心，台下的父母感动得掩面而泣，全场观众的心和掌声一样久久不能停息。从来不需要相信，小女孩对这首《酒干倘卖无》摄人心魄的演绎，相信一定会感动到你，但这远远不够。感恩之余，想一想如何才能更好的报答父母吧。照顾我们，父母唯恐不及；感恩父母，我们也应该唯恐不及。永远要记住一句话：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亲不待。